盛况怎么样呢？有没有真的见到一些明显的爆发性的一个需求啊？对的，想起来我真的，我们大概周末的时候，每一天都有大概一万多的人次，对我们来说都是挺多了。疫情后以后，每天都有，因为我们的博彩人数不多，而且非博彩人数，都是挺大的比例，所以这个时候我都会很开心，很多事情都想干，员工他们士气也很好。Thomas， 大家比较关心的那个补收啊，就以前疫情前的话都是五五开嘛，就一样可以跟那个中场的收入，但疫情后的话很明显中场的那个恢复速度是比较快的，但 VIP 的情况好像恢复的比较慢，你觉得这个情况在什么时候可能会改善呢？就 VIP 你觉得有机会回到这疫情前的水平？我觉得是不禁止，现在禁止疫情后禁止复苏不比之前预期的好，所以我觉得这个要看这个时间还有就是消费模式很不一样。